间，将自己的真气注入这块石头，我成了弟子公石。4年以后，掌门破毛而出，带领着光明派所有的弟子，与大魔王展开了殊死的搏斗。掌门，弟子阿瑟拜见掌门。掌门，你不记得我了吗？我是阿瑟啊。说，我来帮你。这么长时间没见，跑哪去了呀？哎，阿瑟，吧台上有面包，自己拿着吃啊！你的腰没事吧？没事儿，刚才闪了一下。哎，你现在带着阿瑟是吧？算是吧。阿瑟是个苦孩子，因为他，所以啊，当地很多人欺负他，骂他是个疯孩子。可是他心眼好，仁义，没事经过我这儿，还帮我干点活什么的。你现在能够收养他，照顾他，干了件好事。我帮你搬。我觉得你很面生啊，哪里人呢？江北。江北，太巧了，我也是江北人。是吗？今后有什么打算？也没想好，走哪儿算哪儿，混口饭吃。那要不这样吧，你要是不嫌弃，就和阿瑟留在我这儿，干点杂活挣点小钱。将来呀，一旦有什么大机会了，随时可以走，好不好？谢谢。哎，聊了半天还不知道你叫什么呢？我叫刘子光，以后你叫我光子就好了。光子，光子，我帮你搬。你休息一下，休息一下啊。上次我提到的那个年轻人，我已经按定对他进行了多次的考察。这孩子善良正直，明辨是非，值得信任。我想把他发展成我的线人，请组织同意。好的，明白了。里边请，坐那桌。光子，找我一下。好。你好，请问喝点什么？紫光，来，坐下。紫光，你在这儿打工啊？啊？是，干嘛不来找我？我在这儿打工挺开心的。开心？紫光，你怎么想的啊？你愿这么没出息的过下去吗？行了，你回江北吧，啊，这儿不适合你混。这钱你先拿着，回头我再给你。回去吧。这些钱我不需要，我可以自己挣回来。
咱们俩是兄弟。我还是那句话，什么时候混不下去了，你自己也想明白了，随时来找我。哥接着你，啊。好的，哥。阿四，活干完了就睡觉去吧，啊！哎，黄师晚安，掌门晚安。王子，今天晚上和你说话的那个是谁呀？他是我之前结拜的一个哥哥。你这哥哥平时做什么的呀？说话办事不是一般人的，尤其跟着他身后的那个兄弟是当地出了名的混蛋，贩过毒，杀过人。你怎么跟他们搅和在一块儿？没什么，都过去了。我闹！你不会是也因为贩过毒、杀过人，才跑到我这儿来的吧？我没有贩过毒，我没有杀人，我爸是被一个吸毒的，在这儿捅了一刀，死在了我的面前。考尔比叫我贩毒，我没贩。叫我杀人，我没杀，结果他们把我关在牢里面整整4年，14年的时间。今天，你却怀疑我杀人，你甚至怀疑我贩毒。你还想知道什么？我都告诉你。不干。我走，给我走！我相信你是个好孩子。我带你去个地方。这些都是我女儿的照片，漂亮吧？你看到的其他的这些，都是我平时工作用的东西。其实我已经考察你很多次了，你多少也能猜到我是干什么的了。你不是酒吧老板吗？坐下来，我慢慢跟你说。坐。刚才你跟我说了你的过去，
现在我告诉你我是谁。我是来自中国的缉毒警察。我到 M 国这么长时间，是为了调查一种叫做天使的新型毒品。这种新型毒品就是科尔比制造的。从我开这间酒吧开始，就在这间密室里，我发出过很多关于贩毒的情报，而警方根据这些情报抓住过大量的毒贩，但科尔比一直没落网。你为什么告诉我这些？因为我想让你帮我呀。帮你什么？做我的线人，回到贩毒基地，回到你哥哥的身边，帮助我打入他们的内部，最终断掉这个贩毒集团。我知道，科尔比关了你4年，4年啊，4年的折磨都没有让你屈服，足以看得出，你是个有正气、有血性的好孩子。不是这样的。如果你只是让我去抓考尔比的话，我连想都不想，我毫不犹豫就帮你去抓他。但是我哥呢？我哥还在里面。如果我做了线人，就是我哥的敌人，我干不出来，不可能，我帮不了你。啊，爸，过来吃面。哎呀，吃什么面？马上上客人了啊！你忘了今天你生日啊？我生日啊！来，尝尝面。我这多少年都不想过生日了，难得儿子你还记得爸爸生日。当然记得。要是你妈妈还活着，看到有这么孝顺的儿子，该有多高兴啊！哎，爸，我忘了，我有生日礼物送给你啊。还有生日礼物，来，这得花多少钱？乱花钱！不是我平常看你用那刮胡刀弄伤这儿还有那儿，这是电动的，不会弄伤你。你哪来的钱买这个？平常你给我的零花钱，我攒着的。儿子，你现在正是长身体的时候，不可以这样做的。长身体我可以吃面啊。好儿子，好，以后不许这样了啊！来，陪爸吃烧肉面。我吃不了那么多，当给你啊，多吃点啊。哎，爸，我忘了，又忘记什么？给你唱生日歌。听好了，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快光着这个，来，是，你爸中刀了，这个电话呢？倒了，爸，怎么回事？光子，刚才有一个吸毒的，这找收保护费我没给他，你爸爸过来帮忙，他捅了你爸爸一刀。爸，没事，报警了吗？报警了吗？报了，没事。光子，你知道吗？全世界每年有10几万人因吸毒而死，还有数不清的人因为毒品而倾家荡产、家破人亡。我当了20多年的缉毒警察，我所做的一切就是为了防止这些人间悲剧再次发生。为了这个使命，哪怕是出生入死，我都义无反顾。因为我相信，
我多做一点，这个世界就会多一片净土。光子，其实你也是毒品的受害者，你做我的线人，不仅仅是在帮助我，帮助警方，更是在保护千千万万的老百姓免受毒品的侵害。你怎么来了？我可以做你的线人，帮你去抓考尔比，但你要答应我2个要求。说。保住我哥。如果我现在就告诉你，我能够保住你哥，那是在骗你。你哥哥具体受到什么样的惩罚，得看他在贩毒集团里犯下过什么样的罪行。我帮不了他。另外，你也知道，贩毒是重罪。一旦牵涉其中，必遭严惩。而你如果想救他，唯一的一条出路，那就是让他戴罪立功。而法律会根据他的立功情况，对他予以轻判。好。第2个条件，阿瑟，他留在这里，太危险了。阿瑟的事我已经想好了，我会尽快安排人带他去江北，给他找一所学校。让他好好读书。带上了他，你就是光明派的光明右使。咱们要去哪儿？掌门要去闭关，要去修炼。阿瑟也要跟掌门去闭关，我跟你一起去。不用了，你忘了刚才我跟你说过什么吗？你是光明派的光明右使，你还要带领好光明派呢。以后黄叔叔呢，就是老掌门，他说什么话你都要听。我走了之后，回江北，振兴光明派。等你回来。好兄弟啊！怎么样？想明白了啊？什么都不要说。你能来，哥接着你。从今以后，咱们俩一块发财。You all see him, huh? This man is my brother. From now on, in this space, he is me. I am him.
just treat him exactly in the same way you treat me. Understand? Yes. Okay. 公子，来，这是咱们江北的面，地地道道的江北做法，我给你做的，尝尝。好吃吗？好吃。哦，对了，阿瑟呀，我已经送回江北了。走的时候啊，直哭，说不舍得你，不舍得我。我就劝他呀，我说很快我们俩都会回江北，那时候就能在一块儿。你是有话想跟我说吧？对，我想和你讲讲我另外一个秘密。什么秘密？你也知道吧，我有一个女儿，但其实呢，我好像又没有这个女儿。当初孩子妈妈生下这个孩子之后，就走了，就她这么一个亲人。我们干警察的，尤其是缉毒警察，危险，生怕因为我的工作而影响她的安全，让她出危险。所以啊，最后我就把她托付给了我一个信得过的战友。有句老话有意思，有其父必有其女。你猜怎么着？他现在也当警察。我这个老战友还问我，他说：“哎，你愿不愿意啊？啊，他当警察，你高不高兴啊？”我说：“高兴啊，怎么会不高兴呢？警察多了，坏人少了，这世界就安全了，对不对？”对，我都想好了。等咱们任务完成以后啊，我就带你回江北，我就把你介绍给我女儿认识。年轻人一认识一相处，没准他就那句话叫什么？哦，来电啊！这一来电，这后面啊，千万不要，不要！怎么了？你女儿可能不喜欢长头发这种，她喜欢这种没头发。去！这边我女儿，这边你，这中间是孙子或者孙女也行。我没意见。这几天看你情绪不高啊，还记得我们两个刚刚到 M 国的时候吗？我们手里拿着一个菠萝油，在吃的时候那个笑容，我到现在还记得。有时候我在想，我们两个能否回去呢？如果我们回去以前那个时代，吃个菠萝油就满足，你说多好？现在我们两个在这儿好像得到了很多东西，但是根本没有那种快乐。对了，如果你想回去的话，跟我说一声，我陪你。回不去了。你说的那个第一天我都记着呢。来到 M 国的时候，坐在那个小车上，我说我闻到了钱的味道。然后我们去小酒吧，去应聘。然后你睡在我上面，我在那下铺。我把斯科瓦尔贴到玻璃上，我告诉你他是我偶像，我要成为像他那样的人。但对我来说，那都不是第一天。对我来说，真正的第一天，这张椅子是我们俩的第一天。在这张椅子上，我们俩在这儿纹了一个狼头，永远无法洗去的一个纹身。从那天开始，我就知道，我不可能回头了，知道吗？这些日子好像很平静，但是发生了很多事情。我还一直没有告诉你，
我把你嫂子杀了，我他妈真的很烦她。她不理解我，她不支持我，我怎么能让她留在我身边呢？我要开发天使需要资金，所以我也送她的父母一块儿去跟她走了。本来还有程程，但是孩子太小，我真下不了手。哎呀，真的好难。唯一让我开心的是，我觉得我们的毒品基地越来越大了。我们已经打开了销路，货越发越多，我马上就会成为我心目中的埃斯科瓦尔了。我的货物开始批量的向外销售，向全世界供应我的天使。我要回去，我回不去了。我试着回过头，回过头一看，还是那个狰狞的夜望龙。回不回头都是一样的。我哥变了，我觉得我救不了他了。人呢，所走的路全是靠自己选择。如果他真的变成了一个不可救药的坏人，你救不了他。刚才不是问我拿线索吗？马来西亚毒贩的信息。还有，考尔比已经死了。我哥说基地来了新的老大，我尽快把他救出来。我没看错你，公子。重要情况。就比我慢了一点点，不错。唉，子光，这个月13号，老大要在公海召开一个国际聚会，到时候哥带你去见见他，正好也开开眼界。没问题。子光，马来西亚的那个客人的信息被警察知道了。这个客人的情况只有你和我知道。告诉哥，他的消息是不是你透出去的？哥，你这是什么意思啊？你是不是相信我是吧？昨天晚上你去哪儿了？我在镇上的小酒吧里面。
你昨天晚上一出去，今天马来西亚的客人就被盯上了。你不要告诉我，这一切都是巧合。就是巧合好吗？我每个星期都去一遍。Speaking. Okay, I get it. I know that. Come 怎么了？你知道那小酒馆的老板是什么人吗？是什么人？他是中国的缉毒警察。不会吧？你在开玩笑是吧？怎么可能呢？你真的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你这是什么眼神？不相信我是吧？不，哥信你，哥信你。我们俩一块儿到小酒馆去一趟，就现在。兄弟，进去把那个警察杀了。杀了他，我就相信你跟那个马来西亚客人信息泄露的事情无关。否则的话，我在老大面前也保不了你。你只有3分钟的时间，别让我失望。Go check that.
Who did this? Him. 好兄弟，你终于想明白了。哥哥错怪你了，看你浑身发抖啊。没关系，第一次杀人都这样，以后就好了。Take him for a drink to calm down. 去吧，紫光，好样的。The wine is good. Yeah. Cheers. Yeah. It is not bad. Just so waited. How's about your business? Good. Cheers. It's good. Cheers. Cheers. Let's go fishing. What about that? Is that good? Yeah. Yes, you can. Of course. Thank you very much. Pass me that box of shoe. 还不开始？别着急，再开3海里。Have some fruit. Cheers. 哥，有警察，快闪！曾在暗夜里哭泣，假装一点不怀疑，仰起头忍住眼泪，多美。曾经逃避过爱你，试着挣脱掉狼狈，因为你藏在心里。多美！我就是光，打破结局，任谁都无法阻止太阳的升起。我就是光，打破规矩，任谁都无法阻止彩虹扬。
矩，任谁都无法阻止太阳的升起。我就是光，打破规矩，任谁都无法阻止彩虹扬万里。我就是光。